外边水更高，太阳外边水更高。直接水都进来了，千万不能烧。这水倒流，打开门更不行，打电话给俺311，叫俺311报警。现在已经到哥尔本那个肩膀。外面的水已经到这个位置了。我手机马上就没有电了，我不知道这是不是我最后一条微信。这省电海滩4跟沙口路的中间段，海滩4刚走过去。大家不要说话，你们热不热呀？没说话，有人都来了。我现在打不了车，我这不是你现在能听得见我说话，你就给我报警吧。我现在打不了，你就说5号线。啊！还有1口。这整个大水满过了，就往维修区过了。没事啊，没事啊。直接机器了，发到班了。那是对着路。啊，那个车。站地记着来了，你看这车。这里是龙海路隧道出隧道那个口，里面还有人，有好几个人淹死在里面了。看前面是出口，这里是隧道出口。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每天都觉得这个江湖好大，大到无边无际。这里是龙海路隧道出隧道那个口，里面还有人，有好几个人淹死在里面了。看前面是出口，这里是隧道出口。那个车人在车上坐着，看危险不危险？都已经冲走2辆车了，2辆车已经冲走了，连人在车都冲走了，那个司机还在车上坐。